Hello，大家好，今天是礼拜二，天气非常的好，所以我一早起来呢，也很积极的化了一个全妆，然后拍了一支影片，想说打铁趁热，等一下呢是应该要来运动一下，不然我全身的肥肉都在尖叫，叫我要赶快锻炼自己。可是我的惰性常常会战胜我的理性，我非常的没有用，最后都会就是躺在沙发上看电视，然后甚至边吃东西，非常的糟糕。希望我等一下呢，可以让我的理性战胜我的惰性，就是可以积极一点，至少做个30分钟的运动。那如果我等一下有运动的话，我就拍给你们看；如果没有的话，代表我又阵亡了，就是被我的惰性打败了。我刚才做了15分钟的运动，现在有一种要往生的感觉，整个背都是湿的。好，休息一下，等一下去不是语无伦次我，等一下去洗澡。Hello， 大家早安，现在是礼拜五，然后我刚起床没多久，现在是整脸的素颜，想说来化个妆，看起来也比较有精神。那等等再给你看我化完妆的样子吧。化好妆啦，是不是感觉比较有精神？好像整个人都活了起来的感觉。可是我觉得最近因为都待在家，没有晒什么太阳，皮肤好像变比较白一点。像这样化完妆，我觉得我的脸跟我的脖子好像有一点色差，粉底液好像深了一点的颜色。所以想说最近 Sephora 在打折啊，应该会来买一瓶就是新的粉底液。不知道这样会不会很冲突？就是化好了一个美美的妆，可是却穿睡衣。我真的很懒得换衣服了，就觉得在家还是穿睡衣比较舒服。我们昨天有去一趟超市啊，就买了蛮多东西的，像是肉类啊、蛋类啊、牛奶类都有买。那今天我们打算晚上来吃火锅，所以我昨天就在中国超市买了那个宁记的麻辣臭豆腐锅调理包，很开心被我找到这个东西，所以我们今天晚上要来吃。然后也买了很多火锅料，所以想说等一下来整理一下冰箱，要不然冰箱现在整个大爆炸，很杂乱。给你们看一下我家的冰箱有多爆炸，特别是这一堆肉，我现在来处理这些肉，全部都叠满满的，大概可以吃1个月吧。这些就是我们昨天囤的肉，有培根2包，有鸡翅1大包，然后3块大牛排，这些是猪排，跟一些鸡腿肉，这些大概应该可以吃到1个月吧，希望可以啦。我现在要把这些肉分类，就用保鲜膜或保鲜袋把每一次要煮的分量都分好，这样子要煮的时候就把它那一袋退冰就好，不用全部都退冰。分类好啦，这是一座小肉山。然后牛排我打算先放冷藏，因为最近可能这2天会吃它。然后其他的我全部都放进冻箱。今天中午打算来做个轻冰箱料理，这是吃剩的烤鸡，等一下把它就是切成丝，拔成丝，变成鸡丝肉。然后这是用1半的培根，然后还有这个泡面，想说来做个炒泡面。那我这边料都备好了，这是已经拔好的鸡丝，然后泡面我也都煮好了。培根切好了，我还切了一点红萝卜跟大蒜，等一下把所有东西混在一起，加点调味就可以了。调味的部分呢，我里面加了一点味淋、酱油、盐巴，然后还有胡椒，然后可以按照自己的口味去做调整，看起来还不错。现在就等它把汁收一收，这样应该就差不多可以起锅了。这就是我们今天的午餐，轻冰箱料理，满满的2大碗，料也非常的丰盛。每次不知道要怎么清冰箱的时候，做炒面就是最好的选择。我已经有一阵子没有喝珍珠奶茶了，
因为我们这天去买有一点不方便，开车大概要来回大概要20到30分钟吧，加上最近疫情的关系，店都关着，所以也没有办法去买。那这一阵子就非常想喝，所以昨天呢，我就去超市买了粉圆。那家里还有一些冲泡式的奶茶，那我现在就来做珍珠奶茶。我准备的这个是黑糖口味的珍珠粉圆，然后他说是将水开了以后呢，就是把粉圆丢进去，等粉圆浮上来以后呢，加盖子，中火焖烧2到3分钟，熄火以后再焖个2、3分钟就可以了。然后等一下煮好以后，要把它泡在凉水里面20秒，应该蛮简单的。他说5分钟内就可以煮好，来试试看。现在水已经滚了，我们把粉圆丢进去，这样应该够了。应该不知道没煮过，不知道量应该下多少，这样应该够了。为什么那么像蝌蚪？黑黑的在里面滚来滚去，有一点可爱。都浮起来了，一颗一颗浮起来了，好疗愈哦。奶茶也泡好了，现在把珍珠丢进去，也太漂亮了吧！看起来就蛮像的，好像有那么一回事的感觉。因为没有吸管，所以只能用汤匙喝。我们来试试看，它的珍珠是看起来比较偏黑的，偏黑色的，不知道你们这样看不看得到？因为外面的珍珠就是一般在卖的都是比较咖啡色透明的，它这个就是黑色，看不到里面中间那个芯的那一种。好，试试看。有 Q 欸，虽然说它是黑糖的口味，可是它黑糖味没有那么浓，应该要自己再另外加蜂蜜或是加糖，它是有这样写啦。它的包装上面是有说要另外加糖或加蜂蜜，可是我就比较懒，我想说不要喝太甜。可是它的黑糖味没有那么浓，自己再加一点应该会更香。好，喝一口奶茶。蛮像的欸，我觉得这比外面有些地方卖的都还要好喝欸。我觉得这样以后就可以自己做，就不用每次一杯就要花4块钱、5块钱这样买，我觉得蛮划得来的。好开心哦，喝到真奶，有一种合不拢嘴的开心的笑的感觉。哇，好像哦，怎么会这么像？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我们是吃这个麻辣臭豆腐锅底凝记的，刚才有试吃了一下，觉得还不错，开心。Hello， 大家午安，今天是礼拜六，我刚吃完午餐，现在有一点腹空嘛，想说来做个甜甜的东西喝，所以我现在又要再次挑战400次咖啡。我刚才加的东西好像都太少了，所以打出来的奶泡有点少。我现在要再把它加倍加进去。好像打到这样不会掉下来，不会滴下来，就是代表已经都打完了，都已经打成功了。现在我们来加牛奶。其实我觉得它会打发，主要是因为有加糖的关系。像我刚才因为不够水跟不够咖啡，所以我只加了那2样，糖我没有再多加，所以等于是我的咖啡是2，水是2，然后糖是1，也是打发成功了。
所以如果你不想吃那么甜，应该就是糖可以加少一点，应该也是 OK 吧？你们可以试试看。完成了，好漂亮哦！我觉得它颜值真的很高哎，好像在外面卖的那种咖啡一样，好漂亮。好，我们来试喝看看。我们有点搅大散，这样是正常的吗？应该是吧，我看很多人也都是这样，就是它搅大散。好，先这样喝喝看。我喜欢，好好喝哦。很好喝哎，而且我不觉得太甜，我觉得很 OK。可是今天喝完这一杯，应该晚上会睡不着吧？因为它咖啡还蛮多的。不错。而且这样搅一搅，颜色还是很漂亮。请忽略我这个痘痘，昨天长出来的，然后我把它挤出来，结果现在就结了一个疤在这里，还很痛，请忽略它，因为我现在完全没有化妆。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就是最近很想疯狂的 shopping， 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越不能出去你就越想出去，然后越没有地方逛街你就越想逛街。因为我们这边因为疫情的关系啊，所以店都关起来，然后没有地方可以逛街。如果你想要逛街，就只能在网络上 shopping， 然后所以各大的网站都在打折。像是 Abercrombie 也在打折啊，然后 J Crew 啊 ，Banana Republic， 就是这几个平常我比较会逛的牌子都在打折。那前几天吧，上个礼拜吧，我买了一些项链跟一些耳环，是买那个 Banana 的，我觉得很好看，可是要等10天才会寄来，就是要等好久哦。然后我就是好想要就是动动我的手指头就买东西这样子啊，好想购物哦，好想出去哦，不想再被关在家里了。400次咖啡太好喝了，所以一早起来就又做了一杯。你们有没有觉得我现在我的脸上的粉底液跟我的脖子的色差比较少一点？因为我现在用的是新的粉底液，不过是试用品，所以我觉得今天想要就是把它弄起来，然后化一整天的妆看就是效果怎么样。如果还不错的话，我可能就会买这个新的粉底液，是兰蔻的，然后色号我之前都去试过了，是这个色号，所以我现在就来试验看看。然后我现在就是想说，因为 Sephora 打折，我是 Beauty Insider 只有9折。那其实很多官网上有时候打的折扣都比 Sephora 还要多，所以我现在就先来比个价，然后到最后就可以决定买哪里最便宜，我就买哪里。我们现在在外面散步，路上都没什么人，所以觉得比较安全一点点。但是口罩还是有戴好戴满哦。不知道这样他们听不听到我讲话？因为风有点大。可以。住在这边住了这么久，从来不知道这一条可以走。
对啊，我们在家里的附近散步，意外发现一条 trail， 然后好像可以走到一个很漂亮的地方。等一下带你们看。好像可以走到一个很像湖边的地方，有小鸭子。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基本上牛排只用盐巴，还有一些胡椒调味，就会很好吃了。然后等一下到外面去煎。哦，好好吃的样子哦！送进烤箱再烤一下。这是我们今天的晚餐：牛排、菠菜，然后中西合并，加了泡菜，超大一块的，吃完应该会饱死。